这是一只长着12条腿的两头生物，它正无聊地瞎逛，可下一秒就被更大的同伴一口吃掉。旁边的阿强两人吓懵了，这到底是什么怪物？可不一会儿，小黑感觉自己踩到了什么东西，这东西看着好恶心，可他的同伴却吃得津津有味。不一会儿，尸体就被吃得干干净净。小黑有点好奇，这些生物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？就在几天前，一颗陨石从天而降，阿强见此撒腿就跑，连女友也顾不上。陨石不一会儿就重重地砸在了地上，地面直接被砸出一个10米大的圆坑。随后，阿强就带着小黑来到现场调查。小黑用锤子在上面敲了几下，可没想到陨石直接被他敲出了血。这么神奇的事，两人还是第一次见。于是他们就带了一块回基地研究。这一看可把阿强吓傻了，只见上面全是正在分裂的细胞。没过多久，玻璃就直接裂开了。阿强又来到电脑上查看，随后他就发现，这竟然是外星生物的细胞，并且只用了2小时就完成了几亿年的进化。阿强立马带着人马再次来到现场，可眼前的一幕把他们惊呆了。地面上出现了浓浓的迷雾，而迷雾里则是密密麻麻的绦虫。随后阿强把虫子夹到眼前仔细观看，可虫子居然不适应空气直接死掉了。随后他们抓了几条回去做研究，随后发现这种生物可以自我繁殖，如果照这样下去的话，后果可想而知。之后政府就派军方把这里围了起来，并且还找来专家阿珍，但没想到阿珍刚到就给他们来了个见面。晚上两人再次来到了现场，但这里此时已经大变样，里面长满了奇花异草，到处都是珍奇异兽。就当小黑想抓一只带回去研究时，两人被吓得连忙后退。这是一只更大的生物，但由于它的长相奇特，直接就把小黑逗笑了。可就在这时，一只蚊子盯上了小黑，它慢慢靠近小黑，落在了他的身上，接着用嘴在衣服上一抓，然后就直接钻了进去。小黑顿时感觉疼痛难忍，接着就是鲜花一紧，蚊子就钻进了他的身体里。随后小黑就被送进了医院，虫子在小黑的身体里不停地乱窜，医生建议赶紧截肢，不然可能会有生命危险。可一听到锯掉自己的腿，小黑开始极力的反对，可这时虫子又掉头开始往上面爬去。小黑见状赶紧叫医生把腿锯掉，他可不想断子绝孙，还好虫子只是进入了直肠，这才被医生用夹子取了出来。可一见空气虫子立马就死了。就在同一时间，一只外星生物进入到了一家住户，可还没等他们开枪，外星生物就因为缺氧倒了下去。阿强来到现场调查，发现他们都是从地下出来的，于是他们顺着线索来到了外面。在这里他们见到了满地的外星生物，都因为缺氧没有呼吸。就在这时，一只外星生物缓缓站了起来，用尽全身力气从嘴里吐出了一个蛋，然后就倒下失去了生机。随后一个小骨头就从蛋里钻了出来，没多久它就长大了起来。更可怕的是它居然适应了水的空气，随后它长开翅膀往深空中飞去。它飞到城市的最后，好在阿强他们及时赶到杀掉了它。但此时的军方发现了另一件事，洞穴中竟然进化出了灵长类，不但破坏了所有的建筑，还从洞穴里逃出，眼看场面一度失控，军方采取了炸弹来清理现场。可炸完后他们就后悔，爆炸的火焰迅速被外星生物吸收，瞬间就长大了几百倍。此时的外星生物简直就像一座大山，一巴掌就毁掉了一个村庄。就在众人不知所措时，一辆消防车冲了过来，原来是阿强他们。他们经过试验得知外星生物惧怕洗发水，于是他们装了满满一车的洗发水。小黑来到外星生物下面，把消防水枪往上一放，给他来了个大灌肠。随后外星生物就原地爆炸，他们成功的守住了这片土地。这是美国的一部科幻电影《进化危机》，虽然特效做得还算不错，可这洗发水就能消灭外星生物，是不是就有点草率了？